一本万利，终身学习，秒传智慧，顿悟人生。请给我七分钟，让我为你精读一本书，并找出三个学习重点，外加可能影响一生的一句话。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严长川，你们可以叫我江，或者是智慧老人。这是我们2021年读诗第计划第12次的播出。我们这一周所选的书目叫做大数据的关键思考啊。那本书是第一本带领读者建构数据化思维跟数据产品化的作品啊。大数据的经典定义是四个 V， 包括海量的数据规模 volume，还有快速的数据流传跟动态的数据体系 velocity 啊，还有多样的数据类型 variety， 以及巨大的数据价值 value。 现实的问题是，收集数据的人不知道将来的人怎么使用数据，设计模型的人不知道自己采用的数据未来是不是稳定，使用模型的人也不清楚数据的来源或者是加工过程。但是大家都在致力的同一件事情，就是运用数据来帮助企业营运跟解决问题。在使用过程中发现，大数据需要更主动的管理，还有需要更多的创新，才能为企业带来实际利润的提升。我们本书的作者是居品爵先生啊，他是生于香港，在英国、澳洲、美国等地接受教育，清华大学经管学院跟欧洲工商管理学院的双硕士啊。他是最早将大数据运营跟管理引入电商，对大数据未来趋势有着独到的见解，可以说是数据化思考的第一人，还有未来趋势的观察家啊。那网络上有很多人在谈大数据，但大多只会谈不会做，严格说起来根本就没做过，很少有人像作者这样丰富的数据实战经验啊。所以我从作者身上大概可以找出三个观念值得大家来活用。第一个是用数据啊，数据化营运讲求的是小而美啊，所以用数据要混通赛三个字啊，也就是混在商业环境中，打通数据跟商业环境，把东西晒出来啊。所以了解数据的极限，解读数据指标都要视情况而定。比如说业务人员能透过数据来做决策，其实就是将业务跟数据结合，将数据晒出来，形成一种竞争力啊。第二个是养数据啊，营运数据重在数据策略，那养数据要存管用这三个字，也就是该收集多少的数据，如何管理，如何实现更大的价值。比如说赛马赌博的人，养数据的话就是将每一场比赛的过程都录下来，然后标出关键字，以备不时之需啊。第三个是看数据啊，从不同的数据应用阶段看出哪一些实践重点跟容易产生的盲点，然后学会用数据做判断，改善业务，发现机会，创造新的商业价值。所以只要记住几个标签做线索，就可调用数据来看。但是一般人的毛病是用得多看得少，不够直接。如果能够从看到用，再从用到养，最后活过来了，这就是所谓的打通动态循环。以上这三个观念希望能够协助大家对作者有进一步的认识。那我们这本书是2020年3月出版，是作者第一手在行动化、多赢化、碎片化的商业时代，从数据化营运到营运数据的过程，成功带领阿里巴巴转型成为数据公司的第一手资料啊。我仔细看了这一本书之后，找出三个重点，大家共同学习。第一个是行动化啊，2013年被称为行动元年，
手机出货大概3亿多部，4G 的牌照发放，微信应用崛起，阿里巴巴进军行动平台，行动应用的程式主流是 APP， 产生的电脑数据跟行动数据可以透过用户的账号来连结，你就可以知道谁是老主顾了。第二个重点是多元化，现在使用者多情境地使用网络，所谓的多元可能会包括多部的电脑、手机、平板和穿戴装置，数据分析师的分析法或者是推荐系统的演算法都必须要多元化，才能做到高效准确收集，更容易识别使用者，让他能够享受多元化的便利。第三个是碎片化，在大数据时代到处充斥着碎片化的数据，让人迷失其中，进而盲目投资收集的无限量的数字据，那死的数据经过应用才能变成活数据，而活数据才是大数据，比如说 Amazon 它收集用户的 IP 位置，可以破译出家附近有没有书店，如果没有书店的话，是促成它在网络上买书的重要的关键，其实这就是大数据的妙用。 OK， 以上这三点是我们这本书的重点，数据的管理的话可以从再生、储存层、业务、隐私这四个面向着手，数据它具有识别跟串联、描述、时间、预测、产出数据这五种价值，在大数据的商业环境里面，既要懂数据又要懂商业，还要拥有一套好的数据化思维。所以以上这个是我们本周的重点，如果要我浓缩成一句话送给大家，那就是3分靠想法，7分靠实践。再见，拜拜。